法党小心带你看赛场。大家好，我是宣婷，今天带大家来到的是国家体育馆。作为北京奥运会三大主场馆之一，这里啊曾经是2008年北京奥运会的夺金福地。那么经过三年的建设和改造，这里呢从北京的校场馆升级成为了北京冬奥会冰球赛场冰之帆。下面就让我们去一探究竟吧。国家体育馆改造工程呢，于2020年12月完工。那么新增了制冰功能和厨师系统，它究竟是如何实现快速变身的呢？让我们有请我们的这个工作人员来为我们解答一下。哎，你好。哎，你好。请问一下，咱们的这个成果是如何实现从夏奥会到冬奥会滑冰变身的？有哪些的特点？好的，我来给大家介绍一下国家体育馆的这个改造过程。那么在2022年冬奥会期间呢？将承办男子冰球和残奥会的冰橇冰球比赛项目。那么为了承办冬奥会的比赛项目，我们进行了一些这个改造，主要就是在我们的这个竞赛区域增设了制冰的系统，同时呢对我们整个主场馆的机电系统进行一个升级和改造，增设了这个冰球比赛必备的这个斗屏，还有呢增设了厨师，同时呢我们也对整个竞赛场地的照明系统进行了一个改造升级。大家可以看到我们这个竞赛场地呢是由一圈板墙给围合起来的。我们在之前观看冰球比赛的时候发现，这个运动员如果是撞到板墙的话，这个板墙会晃悠一下，然后我们就感觉是质量不太好。您可以给我们解释一下吗？不是你想象的这样的。实际上呢这个板墙系统呢是靠底部的预埋件进行一个固定的，然后呢整体形成一个椭圆形的一个圆形。在赛时为什么你看着比赛的时候会感觉它晃晃悠悠的呢？这主要是因为冰球运动是一项非常对抗性非常激烈的这个比赛，在赛时呢很多运动员难免会发生这个撞击到板墙的情况。在运动员撞击的时候，它会产生一定幅度的这个震荡，这样的话呢就会对我们运动员的撞击形成一个缓冲，避免对运动员造成这个身体上的伤害。人才强不晃会被撞到地上，人才强不晃会被撞到地上。咱们这个亚克力板这个坚硬的程度怎么样？应该说是非常坚硬的。在赛时呢有一定几率，就是运动员有可能击球的时候有一定的概率会将我们这个亚克力板给击碎，所以呢在赛时所有的冰球比赛在场地周边都是设定了很多的这个亚克力板的备件，在赛时如果出现被击碎的情况，我们可以在4分钟之内完成这个备件的更换。我们现在呢就在我们的运动员的更衣区，这个整个更衣区呢是由14套更衣室组成的，每一套呢大概有6个房间。我们这六室呢大家可以看到主要有教练室、磨刀室，还有我们运动员的储存室、卫生间、按摩室，还有我们室前方的淋浴间，还有这个运动员的更衣区。这有一个倾斜，是因为这运动员的这个冰鞋也是很长，对，它磕到这个板，是没错，既让他坐在这儿非常舒服，同时呢也避免这个磕碰。那我也是第一次看到这个磨刀的器材哈、啊，然后我也想来体验一下给这个冰鞋磨刃的这种感受。就是感觉要把它们磨平还是需要耗费一些时间的，因为毕竟这个机器也没有开，我是手工在磨。那么在北京冬奥会后呢，国家体育馆将长期的推动冰球这项体育项目，未来呢也将在这里引进国际的冰球体育赛事，以及举办各类的冰球活动和冰球的文化宣讲。未来呢，这里不仅仅是一个摘金的福地，也欢迎冰球爱好者可以来这里打卡。